他们都说我娘是只狐狸。大汉3年，父皇命人把我娘拖上祭坛，贴满符咒的桃木刺穿了她5脏6腑。次日天降大雨，我娘的血顺着雨水渗进皇宫地砖的每条缝隙。百官称贺，万民欢呼，都说皇帝终于摆脱了妖孽，这雨是上天降下的福泽。我却知道并非如此，他们猜得对，我娘是妖。他们却不知，妖死了肉体，只要吃够人心就能重活。很久没有下过这么大的雨，我被圈在兽笼里，远远望着被钉死在祭坛中央的娘亲。一根削尖的木桩当胸穿过，她的身体就那么软软地荡在那里。雨势太大，将她浑身的血色冲刷得干干净净。我看到她破烂的袖口下垂着脂瘦白的手，那手前日还温柔贴在我的侧脸上。一夜过去，祭坛上没了娘亲，只挂着头硕大无比的赤狐。10几个禁卫合力才把她从木桩上卸下来。新贵妃胆战心惊地拍胸口，当真是只妖啊！一老道抚着胡须得意地笑，自然，看这身形，活了得有上千年，贫道为本朝除了一大孽障啊！前来看稀奇的人越来越多，太子穿着明黄的衣裳，颠颠跑到兽笼边踹了我一脚。呸！真是个没人性的杂种，亲娘死了都不伤心。我眨着眼睛懵懂望他，心想，为何要伤心？整个皇宫不已经在我娘肚子里了吗？我不是完全的狐狸，但出生就有一双狐狸眼。在我眼中，天上层层堆栈的浓雾不是乌云，而是我娘翻涌不定的怨灵。狐妖修行千年，克行百善，便不再只是妖，勘破贪、嗔、痴、恨、恶、欲、爱7重劫后，就能破格成仙。我娘生前过了6重，直到在第7重时栽在我爹手上。不，现在不是爹了，该叫父皇。千万别叫陛下看见。新贵妃吩咐那些禁卫，把人都赶走，谁敢乱嚼耳根，仔细你的舌头。众人鸟兽散。新贵妃围着赤狐转了一圈，不由自主地伸手抚摸它灿若丹霞的皮毛。哎呀，这可是难得的。她贪婪地呢喃着，高挑起杏目，对着老道使眼色。近日天越发凉了，本宫想做件新狐裘，可惜一直找不到好料子。老道心领神会，娘娘尽管拿去，若陛下问起来，贫道胡乱兜上把灰便可交差。贵妃明艳雍容地笑起来，传唤匠人当场来剥赤狐的皮。3人足足剥了2个时辰，刀刃却没有沾上一丝血。翻转狐背的时候，我看到他腹部露出几个巨大的伤口，皮肉翻卷，却不泛红，只是白得发干。巨大的尾巴被抬起，根部还存着好几处显眼的旧疤。天快黑时，皮终于被剥完了。我娘的肉身只剩下一大块没有血色的干尸，被老道士到上游点了把火，许于烧成一捧不起眼的灰。贵妃领着太子心满意足地走了。我被连人带龙抬着，跟兜着尸灰的老道一起去见下令杀死我娘的父皇。父皇一如既往大醉着，纤瘦修长的身躯陷在修金雕龙木椅上，像是座倾倒的玉山。听到太监传我们，掀起眼皮朦胧地望过来，丹凤美目还泛着粼粼波光。他真是生了张顶好的皮相。当年在万春楼饮酒后放声悲哭，就引得来往女眷频频侧目。我娘也是看得于心不忍，才上前跟他攀谈。他哭诉着说自己受母族牵连，被皇帝厌弃，驱逐出宫，心怀大志却郁郁不得，泪水打湿了青丝，粘在粉雕似的俊脸上，高贵凄美又破碎。我娘一眼就陷了进去。而今她人到中年，面容依旧不改，
被至高无上的皇权熏陶了几载后，更添了奢靡颓败的风韵，让后宫那些妃子们越发倾心。太监去唤他的时候，他的眼角还红肿淌着湿热的泪。老道上前将那都发白的尸灰献给他，殷勤地说：“恭喜陛下，贺喜陛下！妖女已经伏诛，陛下的江山千秋无虞了。”父皇像突然被一道闷雷惊醒，颤手把那灰烬接过去，珍而重之地搂在怀里，口中低泣着：“红娘，红娘。”老道劝慰：“陛下介怀她做什么？每年因情爱而死的女妖成百上千，她不过其中之一，没什么好可怜的。”说罢又指向我：“这小杂种毕竟是皇室血脉，我等不敢随意处置，还请陛下拿个主意吧。”父皇这才惶惶地抬头看向了我，眸中闪过一抹异色。老道又想说什么，被他厉声打断：“滚出去！”空旷的殿宇就剩我跟他隔着兽龙对视。父皇冷笑了声，扔了手中的灰，施施然走来俯视我：“别装了，红娘，朕知道你没有死。你是妖，你有通天的本事，怎么可能如此轻易就死了？”我淡淡的仰头望着他，他眸中映着我的容貌，跟我娘年少时的轮廓别无二致。狐妖一族生就美艳，赤狐更是其中的佼佼者。我现在乌发着衣，瓷白的肌肤上单纯一点，狐媚的眼尾妖娆多情地勾上去，比后宫那些庸脂俗粉不知好看了多少。父皇脸色狰狞，发狠地伸手掐住我的脖子：“你为何不肯帮朕？你连皇位都能帮朕争得，朕不过是让你去求一场雨，你为何非要跟朕作对？”他的胳膊细瘦，鼓着根根青筋，一条金黄的线透过皮肤隐隐发亮，那是天子的龙脉。7年前，我娘用8尾的修行为他抢来，他才得以逆天改命，荣登龙座。真龙命格加深，1000年的大妖都不能伤他分毫，更别提身为半妖的我。脖子被掐出淤血，我忍不住咳了一声，弯下纯真的眸子冲着他笑：“爹爹，我是小玉啊。”父皇炽烈的目光一滞，脸上的狂热瞬间暗淡下去：“你不是他。”他失魂落魄地松开手：“对，红娘死了，天降甘露，朕的心腹大患已除，朕谁都不必再怕，哈哈，谁都不必再怕。”他凄然地怪笑起来，在洒落在地的白灰上留下一串肮脏的脚印，重新坐回那高不可攀的龙椅。朕是95之尊，朕的江山，朕的宝座，永远都在朕手中握着。他如玉的面容扭曲贪婪，像一条惯会护食的犬。殿宇外狂风悲嚎，拍打的朱红窗棂哗啦乱响。我在兽笼里咯咯地笑，对门外撕心裂肺嚎叫的血影悠悠道：“娘亲啊，别再哭了，你早该明白他是什么样的人。他们没有杀我，说是父皇念我年岁小，动了恻隐之心，但不妨碍他们把我当个玩物。”太子命人打了一套球具穿在我身上，铁制的口笼、项圈、手铐脚镣，再用一条拇指粗细的链子穿过项圈上的环，就这么当狗似的牵着在宫里溜。后宫大大小小的寝殿我都爬了一遍，又被他拖拽到御花园。深秋时节，百木凋零，只有几枝山茶开得美艳，白得像牙，红得像那日娘亲顺着木桩流下的血。太子是我娘入侯府第2年，父皇的侍妾所生，只比我小了1岁。他母亲早逝，曾一度被寄养在我娘膝下，却是个怎么都养不熟的白眼狼。偏偏我娘还愿意掏心掏肺对他好，想着总有一天能听到他甘心情愿地叫自己一声母亲。那时我便笑他，看看到死没有等到。太子的身体还没长开，正是上蹿下跳、惹是生非的时候。看到熹妃养的莺歌，二话不说掏出弹弓就打过去。
那鸟嘎的鸣叫一声，全身发硬，掉落在地。太子让小跟班去捡了过来，随手砸到我的口笼上。这是你们狐狸爱吃的玩意儿吧？他蹲在我面前淘气地笑，你吃一个给我瞧瞧。我盯着鹰哥的尸体，3天未进食的肚子咕噜噜地叫。好哇！我开心地抓起来，3两下拔了那些翠绿花红的羽毛，张嘴咬住鸟头，卡巴卡巴地嚼碎了咽下去，然后喷着满口的腥气冲他道：吃掉了。太子一屁股坐在地上，哇地吐出一口胆汁，被那些小跟班惨白着脸，手忙脚乱地抬走了。太子病卧在床，发了一怔。贵妃也懒得去管，那本来就不是他的孩子，他早盼着他死了。那件狐裘很快被削好，送到他手中。赶上这几日天一直阴冷，正是穿的时候。我被拴在他寝殿外的柱子上，看着他锦帽华衣，圆圆的鹅蛋脸被我娘那身鲜红油亮的皮毛衬出一股妖艳。去见父皇的时候，贵妃扬起柳眉，傲慢地去了我一眼，挑衅而轻蔑。我知他想说什么。往日我娘还在时，他总觉得是我娘亲用狐媚手段给父皇下了迷魂药，才让他进宫多年都没有出头之日。现在我娘死了，他生了贵妃，位列后宫之最，自然要把我娘的一切都狠狠踩到脚底下去。不过对于这些我都不打算理睬。天已经阴了多日，京城自那次后没再降过一场雨，地上的潮气积压成灾，宫里众人的衣物洗了也晾不干，只能一摞又一摞地堆在那里。贵妃身上的布料看起来虽新，却散发着浓浓的腥气，人可能闻不见，却瞒不过狐狸。我鼻尖耸动，认出那是兽类特有的体味，发春时用来吸引异性。贵妃走路时只有脚尖点地，臀胯妖娆扭动，真像一只发春的母狐狸。呵呵，我快意地笑起来。人与兽到底没什么分别，它只是沾了我娘的妖气，已经变得比兽还野蛮。丫鬟小晴啪地甩了我一巴掌，怒骂：让你个杂种在笑！贵妃的脸色也冷了下来，不许给她吃食，也不许她喝水，饿不死你个小杂种！我表情恹恹的站在那里没有动，不吃便不吃了。至于水，那混着我娘妖血的井水，叫我喝我也不敢去喝。贵妃一连3日没有回来，父皇一连3日没有上朝。我夜里被锁在漏风的柴房，透过门缝看到那个人形的血影拖着条沉重的尾巴，像是在寻找什么似的，在殿外徘徊。他的脚跟地上的砖缝间连着粘稠的血丝，每走一步，整个皇宫的地面就像是活的心脏那样发出有规律的脉动。砰咚砰咚，阴冷的风持续从4面8方灌入，我竖起耳朵，听到风里夹杂着一个女人如怨如泣的低吟：永结同心，永结同心。次日，小晴衣衫不整地倒在殿门外不远的水井边上，被人发现时，血已经把那口井染得通红，只留下前胸口处一个空荡荡的洞，整颗心脏不翼而飞。太医看过后说，那伤像是被有利爪的兽类挖出来的，且是一击致命，直接穿过胸骨，连皮带肉的整个掏出。在场的人听了都两股战战，七嘴八舌讨论皇宫守卫这么森严，到底哪来的这么大的畜生？直到有个人颤巍巍地喊出一声“狐妖”，所有人诡异地沉默了一瞬，接着一个个屁滚尿流地跌坐在地。我扶着柱子哈哈大笑，无视他们投来的胆战惊惧的目光，带着全身球具铁链叮当乱响。且早呢，我忍俊不禁地擦掉眼角的泪，这才只是第一颗。小晴的死并没引起很大的动静，后宫里的人们依旧行尸走肉地活着，只是聚在一起窃窃私语的时候变多了。
自那日后，京城再没下过雨，但堆积在皇宫上空的云层越来越厚，压得人喘不过气。空气中的腥味更重了。他们整日从井中打水，将那混有血丝的井水喝下肚去，跟肉猪身上被打了印戳似的。人人见了，我都忍不住要来辱骂两声，骂得不称意了，还要拳打脚踢，走时再呸得吐上一口唾沫。我也不生气，只是可怜地看着他们。我虽是半妖，好歹也算半个人，人总不能跟块被吃的猪仔发脾气。贵妃在第7日的午间从父皇的寝宫回来了，眉目含情，软腰媚骨，脸蛋红亮油光，一看就是被滋润得很艳足。她穿着那件鲜红的狐裘招摇过市，让后宫每个妃子都知道她受到了多么泼天的恩宠，连小晴的死讯都没能影响她的好心情，只轻飘飘对前来回话的人说了声“埋了呗”，然后继续坐在镜前画她的美人妆。宫女都传她怕不是被狐妖附体了，我只蹲在角落里窃笑，快了快了。娘知道了人心的滋味，就难以抑制骨子里的野性。狐狸深情狡猾，深情所以不容背叛，狡猾所以在吃人之前会把他们玩弄于股掌之中。太子的癔症越来越严重，经常3更半夜偷偷起来跑去御膳房。他白天睡觉，滴水粒米不进，晚上就容易饿肚子。那些小太监一开始还跟着，后来见他吃了便回，也就渐渐不太上心。只是如此这般下去，荒废的学业无法再补上。贵妃才不管他，只顾着日日盛装打扮去缠着父皇。她越来越美，也越来越媚，肌肤珠白玉润，单纯饮血似的红。每晚抬臂脱衣时，一旁服侍的宫女都忍不住掩起鼻子。但只要穿着那件狐裘，父皇便乐意留她侍寝。如此半月后，贵妃果然有了身孕。第一个倒霉的便是太子，他半夜被巡逻的禁卫抓到，在御膳房里偷吃活鸡，扭送到贵妃面前时，脸上都是腥污，嘴边还沾着带血的毛，真是丢尽皇家脸面。贵妃嫌恶地用帕子挡住脸，把他押到养心殿，别在这儿脏本宫的眼。经过我的时候，太子的眼珠呆滞地动了动，忽然扭头冲我嬉笑，好吃兮兮，确实好吃，把众人都吓了一跳。我乐不可支地拍了拍手，心道娘亲到底没白疼你，终于有点狐狸样了。太子被他们手忙脚乱地带走，贵妃晦气地让宫女用柏枝扫了扫地。余光瞄到我的时候，厌恶尤甚，又开始大发雷霆，把那个小贱蹄子一并给本宫打发了。妖里妖气的，别损了我龙儿命格。后宫哪儿还有地方可以收留我？不得已，次日一早，太监又领着我去了御书房。太子昨夜被带走后没再回来，废太子的圣旨倒是在今早鸡鸣时分传遍了整个朝野。快到御书房时，正巧碰见几个禁卫在抬着什么东西往外走。走近一看，原来是个长条的麻袋，那麻袋底部阴湿，往下一滴滴地淌着粘稠的浓液，刺鼻的腥气从里面渗透出来。我的视线一直跟着他们，看到拐弯时，一只半大孩子的手臂从麻袋里耷拉出来，手背白里透粉，长着一层细小的绒，出生的幼兽似的。我便明白，太子已经没了。走进御书房，父皇还如之前那样陷在龙椅上，整个人已然瘦脱了形，那张惯能蛊惑人心的脸上皱巴巴地挂着一层单薄的皮，身体像张苍白的纸似的叠在那里。太监踹一脚我的膝盖，逼我跪下，转头谄媚地对他说：“陛下，贵妃娘娘让奴才传话，龙子一切安好，请陛下放心。”父皇双目浑浊，摆了摆手让他退下，
2颗眼珠缓慢地下移，直到定在我身上。红娘，他干哑地开口说：“你不要怪朕，人与妖的子嗣不能继承皇位，朕也是无可奈何。”他神志不清地絮絮叨叨：“朕已经给了你妃位，朕不能一生只有你一个女人。不，你还不是女人，你是只妖。朕平日便惧你怕你，照你侍寝的日子，朕没有一夜合过眼。”我静静听着，脑中回忆起娘在无数个夜晚独自守着空荡荡的寝殿，对月长叹：“永结同心，永结同心。”到死，她还一直相信着这男人的誓言。红娘，为朕求一场雨吧！朕不信什么天道，朕只想安安稳稳地做一世天子，怎么就这么难？怎么就这么难？他眼神空洞地喃喃自语。忽然，外面传来一阵骚乱，有人扯着嗓子大喊：“陛下，大河已干，江南无雨呀！陛下！”那场甘霖只降在了京城，全国的百姓都等着陛下的皇粮救命。父皇的脸上皮肉抽动，猛地起身，把龙案上堆成山的奏章狠狠推倒：“滚！都给朕滚！3年大旱与朕何干？那些刁民死便死了，死个成百上千又如何？哈哈哈哈！朕永远是95之尊，永远是95之尊！”那人痛哭流涕，呼喊着：“社稷将倾，社稷将倾！”很快就被禁卫捂着嘴带了出去。父皇脸色惨白，踉踉跄跄跑来，抓住我的肩膀，眼中满是绝望：“红娘，你帮帮朕吧，朕听你的，朕循天道做一个好皇帝，只要你帮朕保住皇位，朕一切都依你。”哟，现在才说这话？我冷眼看着他，可惜晚了。人人都知皇帝疯了，没有一个敢说实话。早朝上，父皇死死搂着我，像抓着最后一根救命稻草。红娘回来了，朕的江山有救了！哈哈哈哈！他对着那群麻木的大臣发癫的笑。有人站出来说：“臣听闻后宫近日妖祸频发，陛下龙体欠安，该多休养才是。”是啊，朝堂有丞相坐镇，陛下不必忧心。我等定会鼎力辅佐丞相，为陛下解除社稷之危。文武大臣一个又一个跪倒，直到最后，那个站在百官之首的花白胡须老头才惶恐地对父皇朝拜：“老臣定当肝脑涂地，为陛下分忧。”我看到他袖口露出一圈火红的毛，应当是贵妃用狐皮的边角料孝敬给他的护手。这对父女一个在前，一个在后，将整个朝廷内内外外把持得死死的。现在也终于开始觊觎皇权了。丞相颤巍巍地在太监的搀扶下起身，苍老的眼睛抬起时，目光如淬了毒的利剑。父皇浑然不觉，只一味地傻笑。丞相脸上露出轻蔑，傲慢地转身对众大臣道：“诸位同僚，请起吧，老朽。”花白胡须坠下一股浓稠的血，他呆呆低头，看着自己陡然被掏空的左胸。朝堂上静了一瞬，响起太监尖锐刺耳的惊叫：“丞相大人！”如注的腥血从那洞开的身体里喷了出来，噗呲呲地溅了一地。离得近的臣子们都被浇了满头满脸，一个个见了鬼似的大叫着瘫坐在地上。我靠在龙椅上，赏心悦目地注视这一切，听父皇在一旁欢欣地拍手：“好戏法，好戏法！朕重重有赏，重重有赏！”早朝在一阵兵荒马乱中结束，丞相的尸体被禁卫抬走，几个大臣忙不迭地跟了过去，更多的则是坐在原地，吓得软了腿。父皇乐呵呵地被禁卫带走，养心殿也连夜有守卫层层维护起来。后宫的怪象已经延伸到了朝堂，狐妖作祟的传言甚嚣尘上，无人再敢在皇宫的夜晚出行。等了几日，却没听到丞相府办丧事的动静。
父皇闹着要开早朝，大太监没有办法，去找贵妃商量。不多时，太监一脸怪异地回来禀报：“陛下，贵妃娘娘说丞相爷并无大碍。”我捂着嘴笑了出来。次日，丞相果然出现在了大殿上，但有更多臣子因为吓破了胆，称病不朝。百官席位上寥寥几人。父皇好奇地问丞相：“爱卿的心又长上了？”老头板着一张脸，没有表情，迟钝地摇了摇头，回禀陛下：“老臣没了私心，更能为陛下分忧。”列位上的官员都诧异地看他一眼，拧眉猜测这是不是有弦外之音。只有我穿过层叠的衣服，看到了他空荡荡的前胸，那里没有心脏。这老不死的东西只是一具行尸走肉，被我娘操控着才能活动的肉块而已。狐狸复起仇来，性子最是恶劣。他生前最不能出口的话，我娘会用他的嘴说个痛快。臣观陛下精血枯竭，想必后宫妖患还未除去。老臣为陛下虑，斗胆恳请国师再度出山，为陛下排忧解难。丞相蓦然退后，将那烧了我娘肉身的老道让了出来。老道还是那副神神叨叨的样子，抚着胡须，眯起眼，右手轻轻扫了一下拂尘，说道：“狐妖的孽灵藏在贵妃身上。”此话一出，其他大臣都面面相觑，不知他俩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丞相兀自开口，把人带过来。不多时，禁卫押着满头珠翠的贵妃到了朝堂上。陛下，爹，你们要做什么？他面色惊恐，不安地望着这两个世上最亲近的男人。父皇傻傻地指着他的肚子笑：“朕的儿子，朕的儿子。”贵妃的肚子像球似的鼓着，明明刚怀上不足月，却已经像是要临盆了。我走下高台，开心地贴在她薄薄的肚皮上听动静。那肚里的小家伙们也像是感知到了一样，纷纷翻滚着来蹭我的手心。乖呀乖！我疼爱地抚摸着那一个个起伏不定的肉球，不着急，很快就能跟姐姐见面了。贵妃吓得快疯了：“你在说什么？你在叫谁？爹，你快把他拉走，快把他拉走啊！”不必他说，我已经主动退开。老道上前一掌拍在他额头上，口中默念出一连串咒语，然后呆得大喊一声，叫道：“妖孽还不显形！”贵妃尖叫着跪在地上，脸上疯狂地涌现出浓浓的兽毛，跟她身上的狐裘一个颜色。陛下，贵妃已被狐妖附体，她已经成了狐狸。老道激动地对众人大吼：“再不诛杀，后患无穷啊！”我不是妖，不是妖，爹，陛下，你们救救我，救救我呀！贵妃拼命哭叫着，视线从面无表情的丞相转向呆呆愣住的父皇，神色不断变换，最终彻底绝望。丞相冰冷地吐出4个字：“妖怪，该杀。”父皇则彻底被他那张兽化的狐狸脸吓到了。他没见过我娘的尸体，虽然知道她是妖，却一直只留着她人形的印象。但贵妃，这个他不久前还一起耳鬓厮磨、没日没夜纵欢享乐的女人，竟活生生的在他面前变成了妖。我无声地扯起一抹讽笑。那时他对我娘说什么来着？妖就是妖。妖永远比人低贱，陛下受了你的狐媚术，自然不肯多看我一眼。本宫不但要你死，还要你死得痛不欲生，灰飞烟灭。我欢快地跑回高台上，趴在父皇耳边亲昵地问：“爹爹，他也是妖，妖该如何处死呢？”父皇痴痴地道：“五脏，五脏俱焚。”是呢。我眯起眼玩笑地对老道说：“听见了吗？祭坛上的杆子已经竖起来了，快把它串上去吧。”禁卫驾着贵妃一步步往祭坛走去。天空阴云滚滚，风声嘶鸣不断，
好似还混着谁狰狞的狂笑。后宫的妃子、宫女、太监们都围过来看，众目睽睽之下，老道举起削尖的桃木冲贵妃的心口狠狠刺去。啊！在碰到他之前，贵妃突然痛声大叫，裙边淋淋漓漓地开始滴血。老道也被吓了一跳，惊慌失措地放开他，却见他的裙下竟有什么在一股一股地动着。孩子，本宫的孩子！贵妃凄惨地哭喊着，掀开衣服露出自己的肚子，那肚皮滚圈如崩开的瓜，从中间裂开一长条猩红的口子。一只黑灰色的小兽哼鸣着从里面掉了出来，然后是第二只、第三只，数到最后，足足8只，都是出生的狐狸，全身裹着一层细软的毛。弟弟妹妹们，我高兴地跑过去，把他们抱在怀里，也不嫌弃他们身上难闻的人类味道，用干净的手帕一点点仔细擦干。贵妃睁大眼睛，木木地瞪着我，一动不动。我歪头挑开她胸前的布料，那里果然已经空了，也不知是先被吓死的，还是先被挖了心痛死的。哎，可惜了，原想着还能给她吊起来赏个乐呢。我遗憾地摇摇头，还未说什么，那老道先扑通一声跪在了地上。姑奶奶，姑奶奶，求求您大人有大量，饶了小人一条性命吧。小道已经照姑奶奶的吩咐做了，小人只想活着。他面如土色，额头在地上磕出了血。我嗤笑着踹他一脚，急什么？还没完呢。贵妃既已成了妖，那他死而复生的丞相老爹自然也不能幸免。我捧着狐狸幼崽回到大殿，那老不死的东西已经倒在地上，化为了一具干尸。官员们很多都趴在地上呕吐，有些连胆汁都出来了，哭得上气不接下气。我上前看了看老不死的尸体，他屁股后面的衣服鼓鼓的，掀开来是一条毛茸茸的尾巴。哎呀，果然也是只狐狸呢。我蹦跳着来到父皇身边，将那一窝嘤咛乱叫的小兽捧到他面前，问：爹爹，这些小杂种要怎么办？他们跟小玉一样，是您跟妖孽的孩子，要用笼子关了，要用链子锁了，要戴上口笼吗？父皇青白着脸色看了我一眼，嘴唇蠕动，嘶哑地说：杀。我笑问：什么？杀了，都给朕统统杀光。他癫狂大吼，抓起一只又一只，狠狠摔在地上。该死的妖，该死的妖！朕要把你们杀干杀净，一个不留，一个都不留。地毯式的搜捕命令很快席卷了整个京城。丞相府首先被抄，一家上上下下都因为长了狐臭被处死。后宫当中，但凡饮过井水的，都不约而同全身长出了可怖的毛。禁卫在宫中没日没夜地巡逻着，但凡发现，便要抓起来烧死。短短3、5日，后宫的殿宇空了大半。那些平日里养尊处优的妃子公主们，都一个个成了自己丈夫父亲的刀下亡魂。父皇逼着那些称病的大臣尽数上朝，拎着把斧子在他们中间悠悠打转，但凡发现一点端倪，就抬手毫不客气地劈头砍下去。那些臣子忍了几日，终于受不了，一起扑上去将父皇制住，用拇指粗的麻绳紧紧捆绑。陛下已经疯了，他们终于这么说，他也受狐妖影响，成了头嗜血的怪物。这皇宫是待不住了，但我们离了这里还能去哪儿？谁还能给我们官做？他们争吵半天，纷纷把目光投向了我，说：你是不是知道什么？脖子和手脚上的锁链叮当乱响，我无辜地抬头安慰说：你们别怕，我娘是好妖，只吃恶人的心。他们一个个白了脸色。你们是恶人吗？我好奇地问。捞过钱吗？害死过多少人？一个肥头猪耳的文官大骂：放你娘的屁！
老爷为当这个官花了1,2金，捞一点小钱也能算恶人。另一个又说，我乃堂堂正正科举入仕，跟他们这些杂鱼草包可不同。你个糟温的畜生，帮着丞相儿子强抢民女的不是你吗？乌呀呀，又吵成一团。我坐在御阶上晃着脚丫，好意提醒你们是恶人，父皇纵容你们这些臭虫掌权，更是罪大恶极。可惜他身上还有龙筋，我娘伤不了他，否则怎么会先挑你们这些不痛不痒的小喽啰垫肚皮呢？臣子们恍然大悟，一脸杀气地向父皇看去。这可怜的男人被裹成了粽子，在地上苦苦挣扎不停。众人上前把他围了起来，手里都攥着早已备好的锋利的刀。龙筋？龙筋在哪儿？胳膊上、腿上，全身都有吧？你原是杀猪的，应该懂些，你先来。刀锋落下，父皇发出一声更比一声凄切的惨叫。忠臣们平日里嘴上功夫好，这手上功夫却拙些，忙活半天才把那泛着金光的龙筋一点点挑了出来。父皇痛喊着我娘的名字，却不知他心心念念的红娘此刻就站在他的面前。那人形的血影无动于衷地看着他被利刃刺穿，皮开肉绽，嘴角还流出饥饿的咸水。我淡笑着注视这一切，你看，爹爹，这才是真正的妖。那个从前恋慕你、依从你的笨女人彻底不见了。你现在开不开心？皇帝死的只剩一堆烂肉，龙筋被污血沾染后就慢慢变淡，失去了效用。大臣们累得人仰马翻，浑身腥气，手里捏着那不起眼的金条咯咯地笑。接着笑声一顿，呆呆地看向自己的胸口。空了，空了一个又一个。我咧开嘴笑了，将他们的尸体都拖到一起去，伸着指头一点一点地数，加上先前死的那些，正好998个。糟了，还差2个。正忧心着，殿外突然传来一声暴喝：妖孽，还要祸害人间到何时？我颠颠地跑出去，一个打扮奇怪的道士手持伏妖剑立在那里，后面还跟着战战兢兢的老道。正好2个，我高兴起来，问他：你是蜀山来的？那道士拧紧剑眉，喝道：是又如何？贫道今日定要将你等妖孽碎尸万段。我明了的点点头，我娘生前跟蜀山的人打过交道，说你们虚伪做作，只会喊着杀妖杀妖，却不管这妖是好是坏，对人倒是一视同仁。哎，倒是我问你，妖就低人一等吗？他呆愣片刻，铿锵回道：那是自然。我指着后面那堆脏烂的尸体，妖吃的人还没有人族自己杀得多。暴君当政，一场战争害得浮尸百万，流血飘橹，你怎么不去杀？昏君当政，上上下下贪官污吏沆瀣一气，搅扰的百姓民不聊生，流亡饿死的人铺满官道，你怎么不去杀？我从头到尾打量着他，道士，你有什么资格除妖？他的伏妖剑哐当一声掉落在地，低头怔愣地看向自己空了的胸口。哦，你承认了。我咧嘴冲他笑，你是个伪善者。老道见大势已去，疯叫着就往外跑，我随手捡起一颗石子冲他的膝盖砸去，砰！落地的瞬间，他也立刻没了声息。1000颗。空中乌云汹涌翻滚，硕大的狐灵嘶吼着奔来，一头冲砰咚作响的血红地面撞了进去。地砖碎裂开一道狭长的口子，1000颗肮脏的人心孕育出我娘一条崭新的妖命。我徒手将身上的铁链和绳索掰碎，上前将那只娇小的赤狐轻轻捧进了怀里。娘亲啊，我眼角落下一滴欣喜的泪。你终于回来了。京城通往郊外的路上，有一个说书人，整日里最爱讲鬼狐仙怪的故事。
这一日，他又说起落考的书生遇上了狐妖，如何享受无尽美色，如何一朝登第，飞黄腾达。二人夫妻和睦，相敬如宾，却不料因这书生一时的好奇，看到了狐妖的真面目，情缘了断，含恨而别。只剩下书生抱着万贯家财郁郁而终。众人听得感慨，有些还忍不住流下眼泪。这时，只听后面有一玲珑的女子忽然开口：“这书生屡屡落地，凭什么说自己怀才不遇？”众人扭头看去，见他用斗笠遮挡着容貌，怀中还抱着一只火红的狐狸。说书人磕绊：“身怀大才，一时因时运考不上也是有的。”女子轻轻地笑了一声：“那我问你，他口口声声说不介意美妻是妖，为何非要在自己飞黄腾达之后，不遵叮嘱去看他的真面目？”说书人搔头抓脑，再无言狡辩。女子哈哈大笑，起身往外走，一边走一边唱道：“你道是悲，我道是乐，自古男子多情深，徒有蠢妖皆死尽。去他娘的永结同心，